赛是目前进入到五局的下半，要轮到中华队的进攻。在场上呢，大联盟明星队也更换了投手，由背号40号，但并不是王建民，是 Phil Cook 上来做投球。来自底特律老虎队的选手，相信看到今年季后赛的球迷对他应该非常熟悉，也是前养鸡队的选手。他今年跟 Verland 的一场搭配，让老虎队那场比赛能够获胜，让那个系列战打到第6场比赛，他是功不可破。因为他拿下了救援成功。今天讲是背水一战，这一球呢，陈品杰打出了穿越一二之间的滚地安打。中华队今天也来到了团队的7支安打。陈品杰虽然是个左打者，但是这个球他算打得结实，所以能够从一二垒之间穿出去。对，这个半局现在又是中华队机会，其实中华队。